比如说 ODST 的这个开头 ，Halo 从来没有用过这种字文字来解说内容，但 ODST 在这个开头的字背景加上这个音乐，很有感觉，让你感觉真的有一种。真的就是已经到了最后防线，有点绝望，但这个音乐就是让你感到绝望，但又不是完全绝望，好像这个绝望中有点希望，至少我当初听的时候这种感觉，但大部分的感觉还是绝望。Hello， 止藤。我记得我当初是先有 ODST， 然后才有 Halo 3的，所以我那时候先玩了 ODST， 才玩了 Halo 3。海军打了漂亮的一仗。废话，因为那是地球。有总比没有好，放尊重点好吗？我一直说 Dutch 他们漏了一个，那是他们故意留给我们的。你们知道该怎么做，上工了。哇哦，水果牛，去座舱，快！补充兵。打了这么多年，谁不是呢？起码他们还听话。听我的话，他们不会喜欢等下要告诉他们的事。毕竟这是命令。拜托 ，Veronica， 有什么比那母舰还重要？我的命令。还有 Buck， 叫我队长。你可以伸伸口舌了，告诉我可以坐哪儿吧。他穿的是什么护甲？不知道，我看的不是他的装备。你要拿那一把？一定是近身战斗吧。没错。倒数第二个位子，我的旁边。姓胡。士官，可以接受介绍吗？海军情报官，我们的新上司。哦，不会吧？给我闭上嘴，快就位，准备战斗，空降。干嘛要我拿这把枪？在新盟船上能用吗？小姐，起床了。放轻松，菜鸟，他开玩笑的。练兵千日，用于一时，记住要坚强沉稳才行。我那个时候觉得 Halo ODST 的配音很不错，现在看来，我的确觉得跟其他 Halo 系列游戏来说，可能没有一代好，但是我觉得 Halo DST 跟其他比算是配得不错，尤其 Buck 的声音我觉得蛮不错。根据最新情报显示，新盟军队正在母舰下方集结，他们都集中在一起，为什么？我们在干事的话，永远都不知道。各位，我们是赤血如晖的战士。收回我刚说的话，海军根本是被打假的。哎 ，Romeo， 我刚不是叫你治水吗？知道，这命令仍然有效。各位，甲板剩15公里了，大家待命，调整弹道，等我下令。他说什么？开始。我们接近路线太多了。不，这正是我们要去的地方。一定会错过母舰的。有辐射。新盟刚刚引爆核弹吗？不是，是母亲要做空间跳跃了。这是空间跳跃的裂口，你们必须。是电磁脉冲，是关键了。再打开降落伞，注意撞击。而且这个开场真的超级酷。安李仁仁安伟安阿伟，
这个真的特别酷。这个真的特别酷。那个时候真的是每一次玩菜鸟的关卡都会觉得有点恐怖，因为你这就是一个人在这个夜晚的西蒙巴萨的街头，然后到处都是西蒙。呀，我怎么玩 ODST 准度变差好多？不要再教学了，我会 ，OK。对，这代是有生命值，你看到荧幕上面，通常那三代是那个士官长的。能量护盾的那个地方呢，那个是我们的血条。对，三代是需要血条，是需要医疗包的。而且我记得他好像不会有任何就是指标告诉你你应该往哪边走。哦，对，而且枪的后坐力也变大了，这也算是就是 ODST 跟斯巴达战士的一个差别。难怪我觉得我刚刚就是怎么好像准度变差了，其实是因为手枪瞄准之后，它那个后坐力变大了。那就不出来了吗？当你玩到 DST 的时候，你动不动就感觉自己快死了，就那个血烟雾就整个变红色，特别那个。是不是这边这个武器库可以打开？我记得有一个地方的武器库可以打开，但不是这个。我很久没有玩到 DST 了，所以我可能会需要找路找一段时间。但我现在就不太知道我们应该走哪里，其实。应该不是这个，这个应该不能走。他其实就是希望你一个人在这个西蒙巴萨的这个街道上面到处晃，到处找路，就有点恐怖。其实，你看，斯巴达战士可以用一个手枪直接就单挑，也不说单挑吧，就用手枪可以打死这个鬼面兽，但是 ODST 就做不太到。DST 走散了，中控电脑取得支援。哦，对对对，我想起来了。对，是这个。中控电脑就是公共电话。
对，不过它多了地图，但是说我觉得这个地图通常没什么太大的用处。不过如果你没有地图的话，的确会更不知道怎么办一点。这教学好烦啊！到了，可以让我，可以让我那个了吗？好，我会了，我会了哟。我记得当初我也很讨厌这个，他的教学有够长。No， 有时候不小心按到重复，真的会想要哭。虽然说他现在上，你会觉得说，哎，他上面的罗盘有给你一个方向表，但其实找路还是很麻烦的。这代可以节制载具。Remember Reach， 那个人死前居然是写下这一句。对，你看，你如果照着就是他上面给你的方向走，你通常是会遇到死路，因为他通常是需要你绕一绕路。那个时候甚至都会有点不想要杀掉这些心魔，因为你会觉得，当你把这些心魔都干掉之后。这整个城市里面又只剩下你一个人。You loot, I shoot。嗯。哦，对，这一代我当初也一直想要找其他的语音，好像到后来我都没有找齐。这代的语音做得特别的好，那个小女孩的故事，那个语音真的特别的好。丢吧，我有点不想丢掉那把枪，因为我觉得那把枪很标志性，我想要一直保存那把枪。不过记得是做不太到。我知道这边路不是这边，但这边有一个散弹枪。特别酷，如果你开你的这个扫描夜视功能的话，也看见车里。但是你都一直要听这个，然后看你的这个，你的头盔会显示说，哦，你离他很近很近的，你就在听到底往哪边走，这个声音会大一点。
士官，可以接受介绍吗？海军情报官，我们的新上司。哦，不会吧？给我闭上嘴，快就位，准备战斗，空降。